咱们空调出现保护故障，一分钟教你怎么解决。咱们压缩机过热保护的各种原因，一般咱们维修工在发现压缩机高温的时候呢，都是给压缩机上面倒几瓶水，这样的话温度就降下来了，但是没有解决根本的问题啊。在测量的时候，我们首先判定电压是否过高或者过低，然后外机是否太脏，或者咱们负压是不是太高，然后排查完问题以后才能解决根本问题的。所以我们夏天在天热的时候最能考验咱们空调品质的，尤其是空调过热保护。而我们普通空调在夏天最热的时候呢，最容易出现过热保护。而海星空调呢，不但是夏天最热的时候还能正常制冷，效果还非常好。而海星空调在咱们变频技术这方面做得非常到位，不但是省电，而且返修率还非常低。所以说啊，天这么热，最好买一台海星空调。所以我们在维修空调过热保护的时候，一定要找到过热保护的原因。要是直接给咱们压缩机降温的，只是暂时没事，过一段时间还得保护。咱们空调突然不制冷了，90%都是外机的小部件，把它换了就可以了。首先第一步，咱们拔掉电源，然后找到外机，把上盖打开，就能看见它了。这是外机的启动电容。咱们首先啊，用一把尖嘴钳子把两个插片连一下，这样的是放电。随后咱们得找到给它同型号了，这35微阀的，咱们这个呢也是35微阀的。然后这一端是两个插片的，有单独的一根线，然后也插到单独的这个下边。然后这个上面有3根线，是4个插片的，单独插到4个插片的。不要插错啊！一旦插错的话，压缩机就不转了，而且有的风机也不转。这段是输入端，这段是咱们压缩机的启动电容端。那我们插好以后呢，可以开机试一下。如果压缩机转了，一归位就没事了；如果不转的话，就说我们压缩机坏了。只要你想学空调，首先学会空调运行的4大路，以后修机空调就简单多了。今天咱们讲4大路之间的辅路，咱们先讲制冷。咱们压缩机工作的时候呢，首先从气液分离器底部吸进低温低压的气台，经过压缩成高温高压的气台，然后从上部出来以后，从下边弯了一圈，为了减震，到达我们四通环上部。这会儿它的温度是82度左右。在制冷的时候，我们面对四通环，电磁线圈在人的这面，它通过右边的引管流进入我们外界的冷凝器，这是外界的冷凝器。到达冷凝器上部的时候，它是70-80度的高温。那么风机在工作，从后边把自然的空气吸走，穿过我们冷凝器，把热量带走。这样的话，外界吹的就是热风。那么再往下，它在降温。那么压力不变，降温的时候，到下部它会冷凝成液态。通过咱们液态再往下，它会到我们的节流阀，有的是毛细管，有的是电子扩张阀。通过节流阀再往下到我们细管，流进室内。到室内以后，这是我们的蒸发器，它就会液态转为气态，它就是个吸热的过程。那么我们上部风从上部进来，下部吹走，这样的话，咱们从内机吹的就是冷风。转一圈回来以后，进入粗管，又回到我们的外机3通阀，通过3通阀又流到我们的4通阀左侧，面对4通阀啊，这是左侧。由于小滑车呢，它是在这边的，会通过左侧又流进入我们4通阀最中间这根管，我们气液分离器。所以呢，这会儿它的温度是5到15度。那么又一次被我们压缩机吸入，就这样循环不断，会形成制冷。我们在修空调的时候啊，一个是通过内外机脏与不脏和咱们负压高低判断故障点，另外呢，还可以通过测试电流来判断故障点。咱们空调匹数不一样，它的电流也不一样。那么根据外界的环境符合多少，都会影响它的电流。环境温度传感器在实时监测外界的温度，在我们监测外界温度高的时候呢，它才会升频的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制冷剂它冬天和夏天它的蒸发温度不一样，所以说夏天的时候制冷相对来说它用的电流稍微高一点，而冬天制热的时候它用电流稍微低。而我们外机冷凝器脏的时候呢，它也会电流高。由于外机脏，那么到下部呢，它不能完全散热，不会完全凝化成液态，流进内机以后，它不会完全的液态转气态，所以呢，到内机出的温度就会高，回流到我们粗管进到我们气液分离器，它现在一个是压力高，一个是温度高。那么压缩机呢，吸进来的压力也高，气温也高，那么相对来说它就会使劲拉电流。这样的话，时间长了，压缩机就会过热保护。这是一种情况。怎么卡？我们在工作的时候卡住咱们零线，根据我们正常值，要是说偏高了，就找偏高的原因；要是说偏低了，一个是伏不够，一个是内机太脏，它同样也会低。所以呢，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啊，一个是通过负压，一个是通过卡电流，这样的判断故障最为准确。咱们以30度为例，你把这3种制冷剂它的参数，待机压力、运行压力、排气压力说一下。22的这个制冷剂啊，咱这个待机压力啊是9个压力，然后运行压力啊是4.5个压力，排气压力啊是17个压力，然后410的这个制冷剂啊，待机压力啊是16个压力，然后运行压力啊是8个压力，排气压力啊是27个压力。咱这个 R32的制冷剂啊，待机压力啊是18个压力，然后这个运行压力是8.17个压力，排气压力啊大概是28个压力。它3个能不能互换啊？不能互换。不能互换的原因，一个是压缩机的压缩比不一样，再一个它的冷冻液不一样。对，是的。我们平时维修的时候，不管哪种制冷剂，都得想法把空气抽完了。对，这2个必须抽空。这个啊，一旦是不抽空的话，排空也可以。总而言之，都得把里边的空气排出。是的，老师，是吧？你一旦没有把空气排出去，一个是影响制冷效果，再一个空气太多或者比较长的话，空气里边有氧气，还会有爆炸的风险，是吧？对，所以我们在工的时候一定要规范操作。空调有问题不用找人修，一招教你起死回生。如果压缩机工作正常，风机不转，直接更换这个小方块。打开空调没反应，或者是一直工作不停，直接更换内机温度传感器。如果我们是风机转，压缩机不工作，直接更换压缩机电容。如果我们夏天制冷正常，冬天不制热，直接更换4通阀。如果我们打开内机正常，外机整体都不工作，直接更换连机线。如果工作的时候外机哒哒哒哒哒来回响，就是风液不平衡，更换风液或者风机。如果我发现细管结霜，缺少制冷剂，查完漏点以后加氟就可以了。如果发现粗管细管都结霜或者结冰，是内风机排风不畅。你给我说一下它的制冷过程。压缩机通过咱这个气液分离器这个下部进入低温低压的那个气态，通过压缩机压缩形成高温高压的气态，流向我们这个4通阀最右侧这个管。对，然后再进入我们冷凝器，外界冷凝器，通过这风机散热到下部形成液态，再流向我们这个节流阀，进入我们高压管，对，高压管，然后到内机，流向内机，通过内机吸热，挥发成气态了。内机挥发成气态吸热，然后上面进风，下面吹出凉风，对，就是凉风了。再通过粗管回来。下一步呢？
下部出口进来以后，这是3通阀，到3通阀，再到4通阀，对，到4通阀最左侧，然后通过中间这个管，通过这个管，对，下边中间这个管，流进我们气液分离器。所以这根管4通阀上端和右端制冷的时候它是热的，左边这2个是凉的，最后不断的循环，这样就内机吹冷风，外机吹热，对吧？咱们家里空调不制冷啊，先别急着找人修，我叫你自己在家判断是不是咱们空调坏了。咱们首先看压缩机是否启动，如果压缩机不启动的，那就是控制系统，那就找人修啊。如果压缩机启动不制冷，那我们可以看铜管它表现，可以知道是哪儿的问题。那我们正常的情况下啊，粗管、细管它都是冰凉的，而且有漏珠。如果我们不正常了，比如说缺氟了，那么我们细管呢它会冰凉，粗管是常温，或者呢细管有结霜，这种情况就是缺氟了。如果要是说发现粗管、细管都有霜，而且呢还非常凉，这种情况就是我们内机风机转得非常慢，或者是呢我们网片了，各种情况堵了，导致咱们内机散热不好。如果发现我们细管、粗管都是常温的，这种情况要不就是压缩机没有工作，要不就是一点制冷剂没有了。在查到一点制冷剂没有的时候，不叫盲目的加氟，先找个漏点，看完以后抽空再加氟，这样会更好。咱们空调收腹，第一步先打开内外机试机制冷没问题以后，粗管、细管都凉了，然后打开高压。粗管啊制冷的时候它是低压，细管在制冷的时候它是高压，然后用我们5毫米的内六角扳手把高压关了。然后关紧，关紧后看表，30秒，30秒以后就把内机和咱们连接管里边的制冷剂都收到咱们外机了。等时间到了以后，我们把粗管一关就可以。现在时间到，上下都关死，避免漏。最后我们关掉电源，等咱们摆风完全闭合以后，拔掉电源就可以了。今天咱们教大家怎么更换万用主板，这是咱们通用板啊，这是咱们的共用零线，这是咱们内风机3个，一个火线，一个零线，一个电容。然后这是火线输入，这是压缩机输出，剩下的这是电辅热，这是咱们的外风机4通阀。咱们分别和内机几个插电端子接上以后，一插电就可以用了。这是咱们内机的一个管温，一个环温，换的时候没用，新主板上有。这是咱们霍尔，新主板它没有霍尔传感器，所以说显示面板换完了以后都是换新的了。这个是原来的风摆电机，风摆电机原来的和新的它照样可以用。这是主电源输入，这个拔的时候啊，它这有这个插片，一按的话它就自然松了，就拔掉了。这是压缩机输出，这是我们电辅热，这是外机零线的输出和咱们主电源输出。这个是4通阀，4通阀写着啊4V，这是外风机。写着 OFAN， 另外这3根线，这是咱们内风机的火线输入，红色的是电容，这是咱们的零线。这个怎么找到的啊？通过咱们主板背部跑板也能找到，测这3个之间的组织也能找到。那么在安装的时候，是咱们变压器输入和输出都插上，还有显示面板。另外呢，是一个是管温，一个环温。先找到主电源的零线，插在零线端子，这写了个零线。然后这是主电源的火线，火线这儿写了个 L 火线，插在火线上。这是主电源零线火线插上了。这个向外机输出的，这个是压缩机，上面表示的是 COMP 压缩机输出，这个是共用零线，插这就可以了。另外这2个外风机，刚才说了 OFAN， 这写了一个外风机，这一个是4通阀，写着4V， 剩下这个是电辅热，电辅热的我们需要接2根线，这个不是正负，一根插在电辅热，另一根插在零线上就可以了，咱们就不再插了。剩下的这3根这儿写着呢，你看到没有？这儿写了一个零线，中间这写了一个内风机火线，这是一个电容，就是说白色的它是电容，黑色的是火线，红色的它是零线，直接和我们原来的风机对上就可以了。红色的这个是电容，给大家演示的啊。中间呢是火线，这个火线是黄色的，这个是零线，零线是蓝色的，大家演示的啊，不漏电就可以了。我们在正儿八经给客户安装的时候，得绝对不漏电，爆炸好。随后回装的时候，这个管温得插进去，如果插的时候孔大管温小的话，可以用一个铜片挤一下，让它充分和铜片接触。这一个环温插在这儿就可以了。随后我们把风摆蓝色的这个是零线，我们这儿呢有6个插针，上面写着一个加号，这边是正极，边上这个是负极，我们把它反过来靠下侧插到6个插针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插电试试啊，打开自动模式啊，空气转了，内风机也转了，压缩机也转了啊，更换完成。在修空调的时候感觉室内不凉，那么就该加氟了，结果一加氟呢，而且压力还不升，这种情况一般就是电动双阀卡了。那么我们电动双阀坏了啊，一个是线圈坏了，一个是阀芯坏了。那我们线圈坏了以后怎么检测呢？我们拿我们的外用表挨到组织档，给你输上电动双阀怎么测量好坏。一般我们测试一角和其他角都是45到50之间，如果有一个组织太大或太小，那它就坏了。那我们2、3、4、5之间随便相测都是90左右，那么这样就是正常的。如果偏差太大，就是线圈坏了。那么我们除了线圈坏了，阀芯它也是最容易坏的。如果我们发现阀芯坏了以后呢，一个是通过振动看能不能归位，一个呢是我们用磁铁倒着这样，能通过外界的力量让它倒过来，把阀芯开大一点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把磁铁开大以后放到一边，然后把这个阀芯呢不要再往上套了，不能这样套了，也到一边，然后用胶带粘到一块，只是开到最大程度，在低频的时候它就不会小了。这是我们可以临时解决，最好把它换了。还有一种情况，我们就是直接把它更换，换了以后就能彻底解决了。1分钟教会你5匹外机怎么维修。如果风机转，压缩机不转，首先测量交流接收器上端和下端有没有220，
如果有220不转，直接更换交流节流器；如果没有220，更换咱们主板的继电器。如果我们一个风机转，一个风机不转，根据这个线直接找到管这个风机的电容放上就可以了。如果上下2个风机都不转，直接更换风机的继电器。如果我们内外机都不工作，测量有没有电源。如果有电源不工作的话，看这个 S 线有没有跳频。如果我们有跳频不工作，一般就是外机坏。如果要是说没有跳频，一般就是内机坏。这是一个5匹定频的外机，给大家讲一下啊，每个部件的功能。这是一个外机供电的直主电源线，进来以后 RST 这3个380的，那么这就是零线。那我们内外机连接线的是靠一个火线一个零线，然后一个信号传递线，从内机通过一个信号线来通过这个主板控制外机的压缩机、风机和四通环。那么我们这是个交流节流器，当我们调制制冷的时候，通过这个信号线告诉主板，然后主板呢会给这2根蓝线通电。这2根蓝线，一个是 L， 一个是 N， 上边到这儿，下边是 N 到这儿。那么上下通电以后呢，交流节流器会吸合产生磁场，那我们压缩机就工作了。那么这是风机，这是2个风机的电容线，这个一个继电器控制这2个风机，通电以后，咱们风机就开始工作。这是咱们制冷制热切换的四通环，这根线呢在这儿由这个继电器控制它。那我们制冷的时候，咱们压缩机从这儿是虚进气、低温低压的制冷机气台，通过压缩以后压缩成高温高压的气台，通过这根管压到四通环的上端。在这儿有一个高压开关，一旦它超过26个压就会报警，我们外机呢压缩机就不工作了。通过我们四通环右侧这根管到我们外机这个接头，在制冷的情况下它是高压，那么制热的时候它就是低压了，所以中间加过口就是差。到我们外机以后，它分成10个分支，分别到我们外机的冷凝器。那么通过散热以后，通过几个小管，2个凉风口，看这一组2组，最后汇聚到一块儿，在我们冷凝器下部又绕了一圈回来，到我们的毛细管节流降压又到内机，这样我们内机吹的就是风。当我们转一圈回来以后，通过粗管回来以后到我们四通环的左侧，然后又回到中间这根管，流进我们的气液分离器，最后到压缩机又一次制冷开始。那我们外机同时还有3个传感器，这是外机环境监测，它在实时监测我们外机的环境温度，这是咱们排气温度传感器，一旦排出的温度过高，它会报警，压缩机就停了，又会出相应的工作代码。那我们在我们冷凝器下部还有一个监测冷凝器温度传感器，它在化霜的时候起到化霜的作用。今天教你们空调一机，跟你书上的步骤一步一步来。空调拆机先收腹，先打开制冷，打开外机。所需的工具啊，2个扳手，一会儿看你们怎么用。一个螺丝刀，一个内六角。首先我们把细管关了它，关了以后停30秒，现在是8秒。听响声是不是响的比较轻了，是吧？好，时间到，把粗阀门再关了。好，去室内机把电关了的。接这个管的时候啊，小管的话可以直接这样拧，你们也看着啊，小管这样拧问题不大。粗管的话，你得用一个扳手卡住它，不让它动，要不硬拧的话容易把它拧瘪了。把风盖打开，然后把这个口封上，这个口也封上，避免进灰尘。这个线啊，一般棕色的它是火线，黑色的它是 S， 蓝色的它是零线。要是说客户换过线或者中间接过线，你就得拍一下，别到时候接错了。拆完了以后把盖封上，封上以后啊，把外机抬走。咱们3匹空调坏了怎么修，一招教会你。如果我们插上电以后空调没反应，应该怎么维修？首先测试这2个输入端有没有220，如果没有220，往上找电源；如果有220了，这2根线是供我们主板的，测试这2端有没有导通，是我们的保险。如果没有的话，把保险换了。如果保险炸了或者发黑了，你换上还得炸，那得找到后级哪儿短路了，换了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保险导通，那么后级呢找我们变压器，是我们变压器的输入。如果有输入220，那么输出呢是3组，2个12伏，一个8.8伏，在这儿呢，这2个是12伏，这个是8.8伏。如果有输入220，没有输出12伏或者8.8伏，那么就是变压器坏了，直接更换变压器。变压器变成2个12伏，一个8.8伏以后，通过3个电容，还有12个二极管变成直流，通过2个7812，一个7805，后续呢输出2个12伏，一个5伏。如果我们7805有输入没输出，直接更换7805。如果我们12伏呢有输入12.5，没有输出12伏，直接更换我们的3段稳压管。那么这2个线排呢是直接给我们显示面板通电的。如果我们检测这儿有一个基因地，这儿有个5伏，如果有5伏有基因地，那么显示面板不通电的，那就是显示面板坏了，直接更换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显示面板有显示插上电以后内风机不工作，首先监测我们这是个共用地线和这个高中低之间有没有220。如果没有220的话，那么就是主板没有给它导通，那就是继电器坏了或者主板坏了。如果我们测试这个风机的零线和高中低有220电压，那么风机要不转的话，我们跟这儿看
测试电容，它上面是 4.5， 最起码先放电啊，看它有没有 4.5 微阀。如果容量不够的话，风机也不会转，那么直接更换电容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220电压也有，电容容量也够，而且风机还不转的话，那你就直接更换风机就可以了。我们下期去外机，直接给大家讲解各种维修方法。这是咱们3匹空调的外机，咱们把每个部件给大家讲解一下，以后坏了以后怎么修。这2个线是我们内外机同时通天以后并联220，220到我们交流距离上端，没有通电的时候它上下不通，上下通了以后，通过2个电容来驱动我们压缩机。那么压缩机不转的时候，首先我们监测这上下两端是不是导通，如果上下导通有220，压缩机不工作，看这2个电容它是否损坏。这2个是2个35的，同时并联到一块儿，够我们70微阀的，这样的话压缩机才可以工作。有任何一个坏的话，压缩机起不来。如果2个电容没有坏，上下也导通，把这个盖儿打开，看它中间是不是烧焦了。要是说接触不好的话，压缩机就不会启动。如果都没事儿，那就是压缩机坏了。如果我们测量上下不导通，而且这儿有220，那就是交流计流器坏了，直接更换交流计流器。那反过来说，如果这儿没有220，那么我们内外机它有一根线单门控制压缩机的，就是线断了或者是主板的没有向外通电。这是咱们的风机，如果发现它转得慢的时候，测量这个电容是不是容量不够了。如果容量不够，会导致风机转得慢。那么随后呢，就是压缩机过热保护，内机又感觉不良了。如果发现不转了，用手划一下，感觉转的比较轻松，相对来说并不是绝对的啊，兴许是电机没坏。如果发现转的沉而且腻或者有噪音，那你就直接更换我们的外风机。我们细管机窗是缺佛或者阀门没有开到位，一加佛就好了。我们一加佛，自然管就变了。我们粗管结霜是内机排风不畅或者管憋，清洗内机自然就化了。粗管细管都结霜，就是内机完全不排风或者风机不转，需要把进风口排风口完全弄敞亮，或者风机不转的话，更换风机就可以了。咱们以这个奥克斯的为例啊，如果在家呢风机转，压缩机不转，那就是该换电容了。或电容怎么换呢？咱们给大家现场演示一遍啊。这个呢就是咱们所谓的电容。咱们换之前呢，先把空调电源拔掉，拔掉以后，把这个上顶盖开。随后呢，在这儿呢，这就是电容，咱们把这个换掉。这个电容呢，上面一个是2叉，一个4叉的。如果您要是不知道这个线头怎么接呢，我教给大家啊。你看，拔一个，你看这个上面啊也是2叉了，是不是2个叉了？2个叉的拔掉，还插到2个叉上面啊，4个叉的拔掉，还插在4个叉上面。随后呢，咱们下来试机，如果空调转了就没事了，如果不转的话，有可能就是压缩机或者其他线路。这会儿呢，把这个旧的拆掉，把这个归位就可以了，很简单。俺空调漏水了，救命啊！怎么办呀？快来快来！哎，你怕什么呢？这个不用着急。一般这种情况啊，你平时一个人在家自己就解决了。咱们这会儿呢，咱们用手伸到墙外，拿到咱们这个排水管。一般这种情况啊，都是咱们空调啊排水孔堵了。这会儿呢，有一个很好的解决办法，就是呢，咱们用嘴对准那个孔来回一吹一吸，一吹一吸，里边呢脏东西呢它就吹开了。随后呢，咱们把这个脏东西吹开以后，往外一倒，它就没事了。没事，不用大惊小怪的。美的空调变频版，现在咱们播一下怎么拨码。首先得确认您原来的那个外机那个主板是直流风机还是交流风机。如果要是说在风机的插线端子旁边有电容的话，它就是交流风机。如果要是说你那个板子原来接线端子旁边没有电容，它就是直流风机。今天就以这个交流风机为例，这上面这2个是插电抗的，下边的4根线是接公用端的。这个黑色的是 S， 蓝色的接 N， 红色的接 L， 另外这个是 D 线。然后这个接线端子呢是插外风机的，然后这个红色的端口这是电子膨胀阀，
目前这个插的是温度传感器，分别是室外温度传感器、排气温度传感器、吸气温度传感器。咱们接的时候哪个颜色对哪个颜色就可以了。然后这是拨码。另外这3个端子和这3个端子，因为咱们分2个型号，如果您原来的那个插线孔是铁片的，直接对上颜色就可以了，这旁边都有写着黑、红、蓝，对颜色插上就可以了。如果您原来那个端子是塑料插口的话，直接插上就行。这2个都是连着线的啊，你可以看线路可以看到一块儿。下一步咱们说怎么拨码。这个蓝色的区域是 SW2 区，红色的区域是 SW1 区。首先看说明书。第一，如果你是2级、3级能效的话，直接拨0就可以了。什么是0呢？就是说这个端向下就是0，如果掰上去呢就是1，掰的时候必须掰到位啊。首先如果要是说2级、3级能效的话，就直接拨到0就可以了。然后咱们2是选择的是机型，如果要是说咱们那个空调是1匹半的，型号显示32或者35的机型，直接拨到0就可以了，目前就是0。然后3是显示咱们是用的什么佛，要是32的佛或者电抗器是 R85225L 这个电抗器的话，直接拨1。拨1就是说把这个码拨到上，但是得听到响声啊才能拨到位，如果拨不到位的话它是不会工作的。然后咱们看4是降噪功能，这个可以暂时不拨啊，它也不会影响的。如果咱们买的是正规的美的1匹或者1匹半的空调，基本上所有的压缩机型号这个表上都有，根据咱们压缩机的型号来拨码。咱们以这个 DA89M1C-30EZ 以这个为例，咱们拨一下码啊。首先看1区，1区呢是拨1，看这个1区，1的话需要拨上去，这个1就拨上去了。然后2区呢也是1，目前就是1，已经拨上去了。然后咱们看3区呢，3区也是1，就拨上去了啊，3区就是在上面就是1。随后看4区是0，咱们把这个4区拨下来就可以了，4区拨下来，听嘣一下就拨到位了啊。然后咱们看5区的话也是0，咱们把5区拨到0就可以了，就等于说这个空调压缩机目前型号是对了。随后6区呢，咱们是风机。首先看说明，如果 ZKFN-34-10-1型号的风机呢，风机端子就是白色的，拨0就可以了。如果要是说咱们风机呢是 ZKFN-34-10-1型号的直流风机，风机的端子就是红色的，这样的拨1就可以了。咱们根据自己的空调风机的情况，把这个拨码拨到位就可以了。随后咱们启动外机就完成任务。就这样打，来我教你，这是紧的，然后这是倒的，会了没有？这就是专用扳手，能转动你就可以把它拿掉了。可以了。对，这个也要拔吗？拔掉，把这个一块拿掉，往外拿。整个都拿掉。对，整个都拿掉。咱们冬天加氟第2种就是把空调开成制冷，然后把室内感温用手捏住，或者用毛巾的倒上热水，
把感温包住，让感温感到室内温度很高。这会儿外机它就启动了，开始加氟。这会儿咱们感到回路，就是这个粗管很冷的时候，咱们把空调关了，调成制热。咱们看表，如果高压能达到15.6、17也行，就证明加满了。如果没有满的话，就继续加，一直加到压力值够就可以了啊。空调常见的小知识：细管结霜该加氟了，粗管结霜是内机太脏该清洗了，或者是管子中间有别的地方。细管、粗管都结霜，就是内风机不转，或者内风机压根儿就不排风，堵得太严重。要是粗管有点凉，细管呢不太凉，外机该清洗了，太脏了。要是粗管、细管都是常温，要不压缩机没转，要不一点氟没有了。要是细管、粗管都结露，属于制冷正常。咱们冰箱的档位应该怎么调？调低调高啊！今天跟这儿看，冰箱内部它写着呢，1至3档，环境温度大于30度，就是夏天的时候1至3档；35档，环境温度16度至30度，就是春秋天的时候，咱们调到3档至5档就可以了。要是冬天5至7档，环境温度小于16度，调到5至7档，就这样的啊。胀这个的时候不能用劲儿太大了，太大了就胀裂了。对，慢慢转着圈转着圈，然后再用这个头反过来，对，慢慢的慢慢转。行，差不多了，塞一下试试。不知道。行，看吧。先对，用2只脚把它接住，开气，听到响声以后打会儿。再开，对，可以了。再开，好，拨号可以了。来看台。先烤红了啊，烤红了以后再上焊条。行，可以了，上焊条就可以了。OK， 刚焊完以后，焊枪不能直接地板，放到空处啊，这样不会把地板给烧糊了都。对，按高个地儿。行，可以。如果咱们刚换一个新电机，电机上面这5根线，你知道怎么接吗？知道。来演一下怎么接。这个万用表是，我会用那个万用表，这个不会是吧？这个其实也是一样的，你看一下啊。它是2根线打在一块儿。这个是关，掰到这儿以后，你看啊，3个档位，按一下，这是二极管，这是风鸣，这就是电阻档，量一下就可以了。2根线就是夹住中间，然后量它5根线的阻值，这个是蓝棕是吧？103，行，下一个蓝黑是吧？115，然后这里边最大的就是184，蓝黄是吧？那蓝黄它就是电容是吧？它就是电容，就是红色的是最快，然后是棕色的是最小，黑色的是中，看到没有？快中慢，接一下。小的是大，对，大的是小，阻值最小，转的最快，是吧？那你接一下电容试试。是咱们试的，可以注意安全，不让它连电。接的是红的是大，转的最快。按开关，行，关。别用手摸啊，上面有轴。这是顺转啊。然后你把这个翻一下，这个蓝线
不是接到这个头了吗？接到电容的另一端。对，把这蓝线接到电容的这一端，你来试试，它又倒转了。对，刚才接的是蓝头，这会儿接黄头。啊，对。太快，行，就是倒转了，是吧？行，拔了吧，会了吧？有标识的就看这个图纸上面有标准的啊，很简单。好了 ，OK。这个就是咱原来的美棒，它是好的时候啊，就这么长这么粗，但是通过用了几年以后，它成这样了，看到没有？像这个啊，它也是美棒，只不过是年头用的长短不一样，跟咱们水质也有问题。在咱们好的时候刚装上去，它就是这样了，用了几年以后呢，它就变成这样了，看到没有？咱说一下啊，为什么这个镁装到热水器里边？都说啊，这个镁是那个水垢的女朋友。水垢它要是有镁的话，它是紧着去找镁啊，就是说镁更容易吸引水垢，更让这个水垢去腐蚀这个镁棒啊。反打打不动，反打打不动啊。你把压表调到多少？现在压力就顶到现在了，这爆表了已经11个了。咱们壁挂炉有时打开以后打不着火，其实打不着火了有多种原因，一个是风炉，一个是气炉，还有一个是电炉。今天呢，咱们只说气炉。气炉是什么？就是说当咱们燃气没有通到咱们燃烧室的话，你随便打不着的。首先看咱们室外那个燃气表有没有电池了，没有的话肯定是不可能通的。安完电池以后，咱们按下复位键，气呢才能流过来。随后到咱们屋里看，咱们屋里都有一个安全阀，用手把它拉开，要是长时间不用或者气压小的时候，它会复位，拉出来以后气呢才可以通过来。其次呢，就到咱们壁挂炉里边了，跟这看燃气比例阀，如果那两个都没问题的话，打开以后这儿没有气的话，就是燃气比例阀里边有问题。咱们下次再播电路，有一路不通的话，它都不会打火。谢谢大家。来，我教大家收火啊！这会儿咱们收火必须在制冷的情况下啊，制冷的情况下，这个是向外喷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向外喷的，然后呢，这个是往里吸的。咱们把它关住，不能外喷了，然后一直吸，是不是一会儿把这管里边火都吸进去了？啊，知道这个道理就可以了啊。咱们把这个阀门给它关了，这个熄火结束，拧死它，响声不一样了啊。看表到多少了？对，到底的话它就吸干了，它就可以了。跟着看啊，收火，等它表压到底的时候，就等于说把火全部吸进去了。压缩机同时